香的菜才是饭，谁提前不给咱油？WRC 赛车的过弯速度到底有多快？在 WRC 拉力赛里，赛车在各种复杂多变的路面上高速贴地飞行，过弯也都是全油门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赛车过弯速度就没有低于150公里每小时的，排水区过弯也是真实存在。怪不得无数车迷都说山路车手的终点就是 WRC。 我们能在 WRC 中看到车手在赛段的弯道中无一不使用漂移技术，漂移这个极具观赏性的驾驶技术在 WRC 比赛中就是家常便饭。车手们在处理每个弯道的过程中几乎都能找到完美的行驶路线。我们都知道漂移可以减少车轮和路面的摩擦，避免轮胎因摩擦而产生打滑，同时又能减少侧向力对于行驶过程中的影响。简单的说，WRC 赛车漂移就是为了提高车辆过弯的速度和稳定性。 WRC 拉力赛的赛道复杂多变，当然高速过弯时轮胎侧滑导致的翻车也是在所难免。也就是说， WRC 赛车永远都是游走在失控的边缘，但这丝毫也不影响车迷们对 WRC 车手们精湛驾驶技术的膜拜。